日本首相石破茂近日发表施政演说称，当前国际秩序面临重大挑战，中国航母在接近日领海海域航行，舰载机在太平洋进行上千次起降训练。日方基于国家安全保障战略，将大幅强化防卫力量。对此，吴谦表示，日方渲染炒作所谓中国军事威胁，不过是妄图重走军事扩张的老路。日方渲染炒作所谓中国军事威胁，不过是为掩饰其摆脱和平宪法束缚、重走军事扩张老路的惯用伎俩。事实上，中日两国外交、防务部门一直就海空安全问题保持着沟通，日方完全没必要风声鹤唳、草木皆兵。公布这些数据，恰恰证明日方长期以来对中方舰机近距离跟踪、监视、干扰，危害中方舰机安全，极易引发海空安全问题。近年来，日方不顾国际社会的反对，在军事的扩张的道路上越走越远，已经引发周边国家和国际社会强烈担忧。我们敦促日方汲取历史教训，在军事安全领域谨言慎行，多做有利于维护地区和平稳定的事。中方愿继续同日方就妥善处理海空突发情况保持沟通，也希望日方同中方相向而行，顾大局、走正道，共同维护海空局势稳定和中日关系大局。